当地时间3月22日晚，俄罗斯莫斯科州一音乐厅发生严重恐怖袭击事件，目前已导致133人死亡，超120人受伤。当地时间3月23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一份声明中谴责了前一天在莫斯科发生的恐袭事件。美国强烈谴责昨天在莫斯科发生的致命恐怖袭击。我们向遇难者的家属和亲人，以及所有受这一令人发指的罪行影响的人，致以最深切的哀悼。我们谴责一切形式的恐怖主义，并与俄罗斯人民站在一起，为这一可怕事件造成的生命损失感到悲痛。英国媒体汇报称，布林肯是针对这次恐袭事件给予谴责的最新一名外交官。英国外交大臣卡梅伦此前在一份声明中表示，英国以最强烈的措辞谴责这起致命袭击。当地时间3月22日晚些时候，美国官员证实，华盛顿方面此前已获知情报，称将发生袭击，并建议在俄罗斯的美国人避免参加大型集会活动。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发言人阿德里安娜·沃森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本月早些时候，美国政府获得的有关莫斯科可能发生恐怖袭击的信息，袭击目标可能是包括音乐会在内的大型集会，这促使美国国务院向在俄美国人发布了公开警告。沃森表示，根据美国的警告义务政策，美国政府与俄罗斯当局分享了这些信息。恐袭事件发生后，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呼罗珊分支声称制造了这起事件，这一说法尚未得到俄方证实。俄媒今日俄罗斯认为，有关消息尚不属实，因为此前流传的伊斯兰国呼罗珊分支宣称负责的声明图片的模板在数年前已经被该组织停用。中国、美国、德国、法国、英国、意大利、委内瑞拉、古巴等多国均对袭击事件表示谴责，联合国安理会也发表声明，对这起令人发指的恐怖袭击表示最强烈的谴责。安理会强调，必须追究恐怖袭击行为的实施者、组织者、资助者和支持者的责任，并将其绳之以法。